天非常的开心，邀请到台湾文化内容策进院董事长丁晓菁，以及台北金马影展执委会执行长文天祥老师来到我们节目的现场。可不可以两位分别谈一谈这2年你们看到的台湾电影的一些表现或者一些趋势？我觉得以前大家老是觉得就是作者电影跟类型电影应该是壁垒分明的这样。我觉得这2年这个界限越来越模糊，会看到其实很多就是个人风格强烈的导演，其实作品里的通俗性或是这种类型化，越来越清楚。可是这个类型化的过程里面也出现了一个挺好玩的一个状况，比方说以往。在台湾市场上比较容易就是站在一个不败之地的，就是这种灵异鬼片，还有就是这种纯爱的这种校园青春电影这样。可是你看今年比方说像拍红衣小女孩起家的陈伟豪导演，他拍的《气魂》。就是用一个轻科幻的包装，但是里面有犯罪悬疑，然后也有这种就是民间传说一些灵异的信仰的，那也包含了一些家庭通俗剧里面的这种亲子关系的元素，甚至还碰到了这种跨性别的这种议题。那甚至连我们看到像鬼扯，它明明是从一个韩国电影，就是在改编再翻拍成一个台湾电影，但是它又不像原本的韩国电影在类型上那么单一，它也是一样有推理、有悬疑，然后有犯罪，然后也有灵异这个就是我觉得是个很好玩的一个状态，就大家好像有点像做成一个比较复杂的三明治，在口味上会比较有趣、比较多元一点。那我觉得，甚至你看九把刀，他拍自己的这个小说改编的月老，即使在爱情上面，因为他甚至还跑出了一条线，像马志祥演的《鬼头城》，这是原著没有的。这有点像是他对这个就是韩国电影《与神同行》的一个回应，也像是他自己在拉出一个可能在他的作者世界里面可以更或者类型世界里面可以更复杂的一种可能。那我觉得这种复合类型电影应该会是台湾不只是这1-2年的一个倾向，也会是未来一个就是发展的可能性。刚刚文老师从那个用三明治来形容过复杂的三明治还蛮传神的因为现在的创作者对于自己的各种文化的元素能够信手拈来在做创作的越来越多，那这个会反映台湾的多元文化的这个厚度跟底气衔接到创作上以后，它在国际市场上面的辨识度就会越来越清楚。那另一方面这几年台湾自己的 OTT 也开始有越来越多的业者投入内容产制，成为发行或是通路的一环。那这些变化我想都是业界在为这个下一波能够让台湾的电影的市占有更多好的表现。其实文策院在我想在这2年对台湾的影产业都提供非常大的助攻角色。那可不可以请丁董事长特别举几个例子跟我们说明，到底文策院如果对不了解的朋友来说，它可以扮演什么样具体的功能？其实我们很多时候在很多部大家很熟悉的作品背后扮演了蛮关键的角色，只是大家比较不知道。举例来说，像是金钱男孩，那还有争取这个奥斯卡的行销支持，2部作品《夜车》跟《瀑布》现在正在进行的。那在剧集上面，最近很有话题性的像《茶金》，它的这个制作上面其实难度蛮高的，因为很多场景都消失了。那其中它的重要的 partner 像梦想动画使用的这个技术呢，也是文策院的产业支持计划协助它去摸索这个制程。那另外像《熟女养成记》这个作品的制作公司其实是文策院投资的公司。那《火神的眼泪》这个剧本的扎实度跟打火兄弟之间的这个甜调是大家印象很深刻的那这个剧本的开发的支持也是文策院一直在倡议，透过系统来支持有心想要打开各种类型的编剧们，好能够把自己的作品做得更扎实。那包括前一波也有很大话题的像《神之乡》这样的作品，那它是文策院 CCC 创作及孵化的
漫画，然后漫画再做影视改编。对，我们特别来谈谈金马创投。其实每一年金马奖11月金马创投，其实对台湾电影产业的发展是非常重要。那文策院这2年也扮演非常积极助攻的角色。可是可能很多我想不在电影跟产业朋友可能不是这么了解，所以也许先请那个文老师先介绍一下金马创投这个大概的角色，以及你看到这2年文策院的扮演的角色。金马创投它是从数百个就是还没有被拍摄，甚至连剧本都还没有完全完成的这些企划案，它有制片，有这个已经选定了导演，他把这个企划案送到金马以后，我们再从当中去挑选出具有被拍摄潜力的这些案子。我常开玩笑说，金马创投比较像一个婚友介绍社。我们找到这些条件很好，有潜力可以成为你伴侣的人，这样。另外呢，我们再去邀请，就是有兴趣投资就是这些电影企划案的这些朋友进来，那我们就提供他一个很好的环境去媒合他们。那当年就是美国女孩的监制林淑雨，就是我们请来的剧本顾问。那他就是在这个工作坊里面，其实看到了这个本子，所以林淑雨就从导演跨足到监制，去协助了阮凤仪这位新导演，把这个就是剧本完成之外，也让它变成我们现在看到的一部好电影。让我们请丁董事长介绍到底多密切。那你们在里面也其实提供了若干的奖项，可不可以跟我们详细介绍？我们跟金马的合作不只是设奖，而是金马所有入围的作品到文策院的这个 TCCF 市场展的期间，这2年因为又刚好疫情，所以国际的买家在线上被我们召集起来。召集起来的同时，让金马入围的这些提案者有机会向各国的投拍人来提案。那到了第2年之后，又有影集的合作，所以从电影到影集。透过金马创投的品牌，再加上文策院的这个国际投拍人的这个工作圈，好，然后让这个 networking 的效果可以加成。我们自己在今年年初也公布了一个方案，就是跟业内有能力跟国际资金对接的这些制作公司建立合作架构。那这些 partner 现在已经是超过40家，还在持续增加。文策院是怎么样让台湾的电影是台剧引接到国际市场？我们有点像是双向多管齐下。在台湾来说，金马的品牌跟悠久的历史跟信任度，然后文策院因为办理 TTCF， 把这个影集跟电视内容的市场也能够把它变成一个国际化的品牌。那同时，其实全世界这一类的展会很多，亚洲、欧洲、美国都有。那我们会去对接，就是一个个敲门对接这些展会，来建立一个以国家的中介组织跟对方的机构或者是影展大会建立这个 partnership， 让一些谈判的条件或者是我们的作品进到这个市场有更多的机会。我们在去年的努力下，就跟全欧洲最大的一个剧集的市场，它只做剧集。初步接触这个 Sismania 的大会主席的时候，他完全不知道原来台湾的这么多元的作品，然后我们关注的议题、戏剧的类型也好，关注的议题也好，跟欧洲的公民社会是高度共感的，所以他知道说，原来亚洲有一个台湾，他们也非常非常高兴。好，那我们知道说，那边其实是我们从来没有接触过的市场，然后对我们很欢迎的打开大门，然后台湾业者去参与，首次就有这么多好的成绩。那这件事情给我们一个信心啦，就是说全世界也其实有非常多这样子的展会跟市场是台湾的业者以前不知道的，然后也不觉得我有机会在那边可以大放光彩。那把这些门打开，入境桥加好了以后，大家前仆后继的过去，我想我们被全世界认识台湾影视制作能见度跟能量，其实就是会越来越大。